很多人应该都听过计程车司机在辛亥隧道载到白衣女鬼的故事，但你知道这个鬼故事其实是世界性的都市传说吗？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辛亥隧道女鬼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奇。很多人应该听过辛亥隧道的鬼故事哦，细节可能有些不同，但内容大致是这样：有位计程车司机3更半夜在辛亥隧道附近载到了一名白衣女子。白衣女子脸色苍白，沉默地坐在后座，气氛非常的诡异。而司机开进辛亥隧道之后，觉得越来越不对劲，原本只要3分钟的路程，他竟然开了半小时。那好不容易到了目的地，白衣女子都没有下车哦，司机忍不住回头，才发现后座空无一人。除此之外呢，也有一些版本是说，白衣女子付钱下车之后，司机低头查看手中的钱，才发现竟然是冥纸。在1990年代，这个鬼故事在台湾非常的流行，后来还有很多的冷笑话都由此改编。而作家谢宜安呢，在考察这个都市传说时，发现早在1930年代，美国就有类似的怪谈，甚至这个都市传说呢，还跨越了文化与语言的界限，在韩国、俄国、英国、日本都有流传。那到底这个都市传说是怎么开始的？为什么会受到全球的欢迎呢？今天就让我们透过特搜《台湾都市传说》这本书一起来讨论看看吧。不过在开始今天的讨论之前，先让我们进到工商服务时间。你在为品牌经营社群吗？真是辛苦你了。内部报告时候没有数据，没有框架，讲起来总是卡卡的吗？想找代理商合作，却连设定目标或者是预算该抓多少都没有头绪吗？简云设计针对不同的阶段需求，提供了2大社群行销方案，分为策略规划与执行落地，可以先厘清发展的方向，再决定后续的执行。第一步呢，可以先从社群成长指南开始，我们会协助品牌厘清社群的现况，锁定受众，设定目标，并且规划具体的内容策略，还有社群框架，让你有清楚的执行计划，内部的决策更顺畅。那如果方向确定了，再来评估社群维运执行是否要交给我们执行。在社群维运执行的方案当中呢，我们会负责制作内容与投递广告，并且定期的追踪成效，稳定的达成目标。如果你希望社群经营更有方向，合作更有弹性，欢迎点击我们的资讯栏到我们的官网洽询，让我们提供你最适合的社群经营方案吧。谢宜安在书中提到，在1972年辛亥隧道开通之后，鬼故事就开始流传。直到1989年，作家司马中原的《吸血的僵尸》这本书里面有个恐怖夜车的章节，留下了重要的文字记录。故事里面的计程车司机呢，半夜在医院载到了一位少妇，少妇说要过辛亥隧道回家。司机感到非常害怕，因为辛亥隧道满山都是坟墓，旁边又是火葬场，闹鬼的传说很多，但还是好心的把少妇载到了一栋住宅前。后来呢，少妇说要回家拿钱给司机，却一直都没有出来。司机忍不住去按门铃，没有想到开门的是一个中年的太太。那这位中年太太付了车钱，并告诉司机其实她刚刚载的少妇是她的大女儿，前几天呢在医院难产而死，昨天也有搭车回来，也是她出来付钱的。后来这个故事衍生出了更多的版本。大部分的版本呢，开头都大同小异但女子上车之后就有着不同的变化。比方说，有的故事是司机进到辛亥隧道，短短的500公尺的车程，却绕了半天却走不出来。也有故事说呢，司机在隧道内，车子莫名其妙的失控，发生意外。还有故事是司机开车到一半抬头，发现后座的乘客突然离奇的消失。甚至还有好不容易到达目的地，白衣女子付了车资，后然竟然变成冥纸等等。那这些灵异故事呢，在1990年代广泛的流传，后来也开始被改编成了笑话。像是在1999年 PTT Marvel 版上面呢，有一个非常著名的辩题：计程车司机载到白衣女子之后呢，感到非常的害怕，为了缓解气氛，随口问说：“小姐，你喜欢吃豆干吗？”没想到呢，这位女子悠悠的回答说：“我生前很喜欢吃啊。”司机吓得这个浑身发抖，想说完了完了，碰上不好的东西了。结果女子呢又补充说：“不过产后就不吃了。”那还有一个笑话是呢，司机太害怕开太快，结果呢乘客来不及上车，或者乘客下车呢不小心掉到水沟才会消失等等。那前阵子鬼才知道电影呢，还用想象力解释辛亥隧道怎么都出不去的这个鬼打墙传说。那虽然跟辛亥隧道相关的鬼故事也好，冷笑话也好，很多台湾人呢都觉得非常的老掉牙，听到不想听。但有很多人可能不知道，这个看起来超级台湾的辛亥隧道女鬼传说呢，其实在全世界都有。美国研究都市传说的学者布鲁范德呢，最有名的书《消失的搭车客》，书名就是来自于这个传说。
从1930年代开始呢，消失的搭车客传说就在美国流传，比台湾还早了至少40年。其他的地方呢，包含了像是韩国啊、俄国、英国都有类似的故事。这个传说有很多种版本哦，但几乎都包含了以下的4种情节。第一呢，驾驶开车遇到搭便车的女子；第二，女子上车坐到后座；第三，到达目的地，驾驶转头呢，发现女子已经消失；最后结尾呢，会验证女子是死者。比方说呢，驾驶到女子家之后呢，女子的家人会给驾驶看照片，并跟驾驶说她已经死了。这些情节跟最早司马中原所写的恐怖夜车内容非常的相似，但是呢，在后来流传的版本当中，逐渐融入很多的台湾在地化元素，就慢慢的形成了我们熟悉的辛亥隧道女鬼。作者举例，美国原版当中的搭便车呢，在台湾变成了搭计程车，这可能是因为计程车更贴近台湾人的日常生活，在台湾搭便车并不普遍。再来呢，原版当中的年轻女子在台湾呢也被塑造成了穿白衣啊、留长发的形象，符合台湾灵异文化对于鬼魂的刻板印象。最后，原版故事的结局通常由女子的家人揭露女子已死的真相，但是呢，在台湾通常是由司机发现车资变成冥纸呢来收尾。那为什么这个都市传说会这么的受到全球欢迎呢？根据法国都市传说的研究学者何纳在《都市传奇》当中的分析，这类传说之所以会出现主要是因为道路跟汽车这2个场景本身就具有令人不安的特质。道路呢是人们遭遇陌生人的地点，人们不知道这些陌生人的来历，他们有可能是医生，有可能呢是杀手，甚至是鬼魂。再来，汽车呢是一个私密又狭小的空间，当陌生人进入这个空间又坐到驾驶的背后，就会放大不安全感。然后呢，驾驶者在开车的时候也很难实时的注意后座，这种视觉上面的隔阂呢，让不安开始转变成恐惧。作者谢安认为这也是为什么很多这类传说的高潮通常会停在驾驶转头发现乘客消失的这一幕，因为这场景呢，正是反映出驾驶者对于后座无法掌控的特性。此外呢，传说广泛流行的时间跟汽车普及的时代呢也不谋而合。20世纪的初期，福特制造出了可以量产的汽车，在1937年呢，平均每4个美国人就有1台汽车。那同样是在1930年代消失的搭车客也开始在美国广泛的流传。不过以台湾来说，辛亥隧道搭车女鬼流行的时候呢，汽车已经进入我们的生活很久了。谢安认为这个传说反映出的很可能不是人们对于车子的恐惧，而是对于辛亥隧道的恐惧。辛亥隧道为什么让人害怕呢？可能包含了地理位置还有隧道设计的2个原因。首先从地理位置来看呢，辛亥隧道其中一个出口靠近台北市第2殡仪馆，而殡仪馆的对面呢，曾经是福州山坟上。当时呢，只要经过辛亥隧道，就可以看到很多的坟墓，导致人心惶惶。再来，辛亥隧道的设计更加深了它的恐怖氛围。有报纸文章分析，隧道内的黄光照明容易让人产生幻觉，出口处的急弯设计以及轻微的下坡，容易让不熟悉路况的人发生危险。谢安认为这些令人不安的特征呢，提供给辛亥隧道女鬼传说一个容易传播的背景。那同样的，传说当中的搭车女鬼也会出现在北宜公路或者是各地的坟场当中。此外呢，在灾难发生后，这类的都市传说也会大量的出现。日本在2011年的311大地震之后呢，有多位的计程车司机都声称载到消失的乘客。东北大学学生工藤优花在100名的司机当中呢，访问到7位曾经有载过幽灵乘客的司机，其中4位的证言提到了相似的内容。乘客上车之后会请他们前往地震重灾区，可是抵达目的地之后，司机转头却发现后座空无一人。竟然指出这些司机的叙事结构都非常符合美国消失的搭车客传说。此外呢，在台湾这个大园空难以及台南维冠大楼倒塌等等的重大灾难之后，也都有出现过类似的怪谈。比方说大园空难之后，有计程车司机在附近载到一位母亲与2个小孩回台北，因为阵子很长司机记得他们的长相。没有想到隔天呢，司机在报纸上面看到了大园空难的罹难者，里面有这一家人的照片，而他昨天收到的车资也消失无踪。作者发现这些在灾难之后兴起的传说怪谈当中，回家的主题非常的明确。他认为这些传说呢，或许是一种想象性的慰灵，透过想象罹难者们回家，那些不该过世的人们也仿佛真的能够回家得到安息。一开始我们在看这个传说的时候，比较是抱持着猎奇以及科学分析的角度，非常好奇这些传说故事到底为什么可以在全球流传。没有想到，在所有解释当中，最打动我们的原因是非常感性的回家因素。在我们的传统文化当中，确实非常在意人们死后要回家，不管是传统上面的落叶归根，还是病危时让患者留一口气回家的习俗，
对于很多人来说，回家不只是一个行为哦，它更象征着生命的圆满以及一种心灵的安慰。那我们觉得这些都市传说呢，之所以能够流传这么久、这么广泛，除了因为他们很惊悚，确实抓到人们的恐惧，还因为他们同时承载了社会集体的情感记忆，里面可能包含了对于意外啊、车祸、灾难反思，还有期望死者走到生命的尽头能够得到安息。那除了辛亥隧道女鬼之外呢，特搜台湾都市传说这本书还搜集了其他在全球流传很广的都市传说，像是狂欢之后肾脏呢被偷走，以及炸鸡用的这个鸡呢有3只翅啊、3只脚等等，并且分析这些都市传说到底是怎么来的。有兴趣的观众都可以去买这本书来看看，支持好书跟出版社哦。好的，那我们最后呢也想来问大家，辛亥隧道女鬼故事最让你印象深刻的地方是什么呢？想不到它居然跟全球的都市传说有关。比我喜欢传说本土化再加上这个白衣女子还有傅明芷的设定很有趣，所以我喜欢笑话版本，让鬼故事变得没有那么可怕了。其他留言分享你的想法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辛亥隧道传说。此外呢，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幽灵船以及超自然现象。那么今天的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